一件号称与郑和下西洋有关的藏品惊现寻宝现场，它会是什么稀世珍宝呢？汉代究竟有没有将军使用的金印？用高价买来的如意雕刻真是塑料制品吗？这种东西有很多很多是做旧的。 清华山水人物大画缸是古物还是新品？藏友纷纷猜测的镶边龙门碗到底用的是田黄还是玉？买到手的时候是2万多块钱，田黄是硬币，那变成碗币了。请收看接下来播出的《寻宝走进江苏太仓》，跟着嘉宾来寻宝。 7分历史3分宝，现场的各位太仓的藏友，大家好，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寻宝，走进美丽的太仓。上期寻宝走进太仓的节目最终晋级，在我们今天这期节目有机会问鼎我们太仓民间国宝的2件藏品，一件就是在我们太仓发现的王石敏的秋山图啊，如此的大家的真迹。而另外一件入围的藏品，就是我们漂亮的80后一位小姑娘，拿着一对说是爷爷的父亲。 当年20个银元的一对清初的翡翠的复工的碗，接下来还有精彩在等着大家。那么接下来我们一起来认识一下我们寻宝节目陪着我们走遍千山万水的4位权威的寻宝专家。先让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书画鉴定专家、故宫博物院研究员单国强老师，欢迎我们的青铜佛像鉴定专家、中国艺术研究院的研究员金申老师。 欢迎我们的玉石杂项鉴定专家、上海文博副研究员蔡国生老师，欢迎我们的陶瓷鉴定泰斗耿宝昌的嫡传弟子邱小军老师。寻天下宝，品五粮春，寻宝是由五粮春独家特约播映的。来，开始我们今天继续的寻宝，我们所有的候选的藏品呢，大屏幕都会随机的滚动，从这件藏品亮相开始，您就可以通过赞成和反对来发表您的观点。 这应该是一只玉碗啊，田黄的。田黄是乾隆年代的那个田黄碗，是我阿姨3年前在苏州的古玩市场上买的，当时买到手的时候是2万多块钱，外面都是包银的，然后它这边还有龙的这个图案，很珍贵。今年有人就是想拿一个雍正年代的粉彩的官窑大碗跟我们这个碗换，然后我们都没给换。我阿姨那几个上海的收藏家朋友说，他值200多万呢。哦，2万多收的，然后有人说值200多万。他那个大碗才80多万，所以我们就没给换。哦，当时那个雍正粉彩的大碗80多万。他那个大碗才八十多万，所以我们就没给换。哦，当时那个雍正粉彩的大碗80多万。对。 这一碗呢，因为刚才这个藏家做的我边上嘛，说拿过来好奇心，我看了一下，这个上面镶的那个物体呢，它只有4个爪子，所以它肯定不是龙。然后它外面镶的是银，我觉得有点配不上这只碗，所以它可能是民间的一个碗。如果是田黄的话，应该是价值连城的。如果作为这个田黄的话，要比这要精细得多。这个碗可能是一个比较好的工艺品吧。小姑，你看见了吗？以后当观众啊，也要挑好位置。 你看，你坐他旁边，他俩借过来看，借过来看，最后都来攻击你和批评你。这个碗是真的，碗我们都知道是真的。这是玉，黄玉，用银子镶的玉，玉的碗，第一了。这件东西啊，底下打的是乾隆这个款。那么乾隆皇帝曾经封田黄是硬币，田黄做印章是至高无上的。 他怎么会做碗的？要做碗，那变成碗地了，不要做硬地了，是吧？第二，这个也不是玉，是一个合成的一个东西，树脂和石粉压出来的，地摊上的东西，没有用的猫饭碗，喂喂猫，差不多，其他没有任何的价值，好吧？谢谢。 当时我是花了2万多块钱买的。
然后他们跟我说这个是田黄做的，当时我看他说的挺像真的，然后我也没有什么经验，这一年的工资看来是打水漂了。这个是建汉的那个促经验税，三年前搞到的，花了3万块钱搞到的。三万块？对。在什么地方？漳州古玩市场的那里。哦，古玩市场。战国的错金银的貔貅很少见，也没有这么大的啊。像你像这些纹饰，这个嵌的都很粗糙。这个是红铜的，手感也不对。嗯，这个手感也很轻，如果这么大的话，这个手感应该很重的，特别像这个翅膀，应该是一种装饰性的翅膀，像它这种写实性的翅膀也没有，因此呢，这是一件可以说是不伦不类的一件仿品，不值三万。好，请电脑继续随机选择。啊，一只如意啊。对。象牙的，这个很巧，2007年的时候家里人去上海游玩，无意当中呢就看见了这个，就是它的那个寓意非常好，雕工很精美。是什么时候的工呢？你估计？这个不大好说，很多人说民国的。大概花了？当时是花了5万。你自己对它有研究吗？就是比较喜欢它。来，我们来看一看现场的朋友，68%赞成，32%反对。我觉得呢，它真的可能性不太大，因为象牙制品本来就很珍贵，你随随便便在上海逛个街就能买到真的，我反正不太相信。这种象牙的东西呢，我原来在部队的时候呢，在清东陵的时候，在那里有很多很多。哦。结果一打听呢，全部是塑料胶出来的，是做旧的。然后他们说这你也别去买，这种东西都是塑料的。我在北京潘家园啊，经常去看那种象牙的那种摆件啊、雕件，觉得呢它的造型、工艺、色泽呢跟这件品呢差远了。所以呢，我觉得呢它非常好，是件精品，恭喜你这位藏友得到一件好的东西，好好保存啊。谢谢。我怎么听完您这段话，我觉得他没有必要往那边走了。刚才藏友说5万块钱肯定是个假的，是什么假的呢？啊，一骨头假的，哎，一塑料假的，骨头是空的，中心是空的，是吧？塑料有这么重吗？塑料有这么柔和的颜色吗？都没有，所以排除假的就是真的。应该是恭喜你，的确是一件很好的牙雕制品。谢谢。那么时间上啊，应该是清代中后期的东西，或者说呢，应该是嘉道时期的东西。我们世界珍稀动物保护组织是上个世纪70年代成立的，所以这个雕刻的东西不在于成立以后，也就是说我们民间可以收藏的合法的这个象牙，按照它的造型，它是鳞姿如意，玲珑剔透，上面再加上如意啊、蝙蝠啊，就福寿的意思了。这种雕刻呢，应该是宫廷造办处的雕刻，气魄工艺精湛。所以这件东西呢，你刚才讲5万买来的，我认为呢，目前的价格呢，将近要价格零，好吧？谢谢。谢谢。你了解苏文芝吗？是我们台上的。啊，他现在是当代的金陵十大家之一，主要在南京活动的。你怎么得来的？90年嘛，安徽的朋友邀请我们去黄上环的时候，住在一个招待所。我朋友的叔叔呢是招待所的那所长，他那办公室里面挂着这样一幅画。这里面倒是写了1962年也是苏文芝到黄山，他登上莲花峰，看到了北海的那些山跟那个白云，非常感慨。到丙辰那一年1976年，他回忆看到了这样壮丽的景色，他感叹祖国的大好山河，所以画了这幅画。这张画应该是不多见的苏文芝一张写实的写生的作品。
这还是属于宋先生的精品，这是很好的，画的很好的。这个三品尺吧，十万一品尺，自己慢慢算。来，请电脑继续选择。哎，这是一件很独特的藏品。来，这位先生，有请。您的藏品叫什么名字？叫乾隆散金张耳瓶。96年的时候呢，我上海一个朋友，他问我借了5万块钱，现在还了3万，还有2万呢实在没有。后来他说这个啊，他家里呢有一个瓶子，我不知道这个瓶价格，我又不懂。后来一起到朋友那里去，通过上海的这个专业的，他鉴定了一下，说这是真的，真的，真的折实几万。他是原来他欠你2万，还欠我2万。鉴定以后，到时候我给了他8万，成交，咱们说好的。好，以后不管贬折还是涨，大家都不管，不要伤了和气，和气。反对的支持率达到了73%。收藏界呢，最忌讲故事，故事越生动，他的藏品越玄乎。我是实话实说，这个经过呢是事实。这件东西的品相各方面，我觉得都是比较深的。不管他这位先生的故事讲的怎么样，首先一点，他的心态是好的，他帮助朋友的心是好的，所以我支持你，这个东西是真的。有眼光。你这个瓶子器型呢，我们觉得怪异。另外，它这个釉子啊，你说洒金，实际上它是一种仿乾隆的一种古铜彩的意思。那么，我们现在发现很多卖假货的，不直接卖，就编出一些故事来，利用你的恻隐之心，压货借钱，就是借钱压货，都是假的。所以这个东西也不例外。也是一个假的哦，建议啊，你看看这个金是真金还是假金？如果手上戴个金表比一下，如果手上有首饰比一下，一比就知道这个假金，是吧？化学金，乾隆会有吗？不会有。现在呢，我得即使这个是真的，不再是假的，对我来说这是无所谓，因为朋友一场，做人要诚实，有困难的话说实话。朋友圈子里还会支持的，还会帮助的。这对官帽椅呢是明式的四出头官帽椅，用材珍贵，做工精湛，大气磅礴，古朴深沉，十分难得。看看它这个底啊，材质珍贵，珍贵在什么地方？两个朋友给我看了，他讲这个是黄花梨的，我自己呢认为它是红木朝上的。这东西呢不是黄花梨的，它是酸枝的，啊、哦，老酸枝。第二呢，它这个做工还是明末的，用料很大，正是您讲的大气磅礴。做工呢还是属于我们江南这一带的书作。这些东西珍贵的地方，它是原品，没有动过，原汁原味，就比较难得。像你这样的完整的是比较罕见。现在这个价格呢，这几年呢不断的往上攀。好，谢谢。江苏太仓在元代作为始发港迅速崛起，明代郑和七下西洋的船队就从这里起锚。寻宝现场，一件号称与郑和下西洋有关的藏品即将登场，它会是什么稀世珍宝呢？啊，您到现在都还是把它给包裹着的。嗯，因为这个是我们太仓地区，就是和郑和下西洋一个副将有很大的关系。里面的宝贝，里面的宝贝就是一把明代的卫刀，就是警卫员的。就是郑和的副将，副将就是周副将，他这个他是警卫团团长。对对，这个刀不是挂在腰上的，而是拿在手上的。那等等，好，把它抽出来，我们看一下。周副将的后裔，
他也是祖传的，他也是练武的，我们就太仓的就是武术之乡。何以证明这就是当年这位副将他的佩刀呢？因为他的一个后裔也在着我们太仓的，所以这个刀是不会假的，代代相传的东西。实话讲，我是炒地皮的，就是探宝的一个探心，我们收东西就是要打听我们本地方的以前的达官贵人商贾的这么家里面，我们去找这个东西。不瞒天地，这个就是60块钱人民币收来的。哪一年的事？那99年的时候。来看真的。60%不太看好了，40%。我是觉得这个先生把那个剑一拔吧，那个剑光一闪，感觉四周一股寒气涌上来。但事实上我们发现它是一把刀。刀剑如一嘛，我感觉是应该是真的，我支持他。我相信这位朋友这把刀是真的。为什么？因为它是产地皮产来的。我想问一下，就是你有了这把刀会那个武功吗？会不会？我武功不会，但是花一下子可以的啊。但是我不会武功啊。我不佩服您的武功，我佩服您的勇气。我操！这个东西啊，您说郑和的侍卫，那么是明代初期的那个刀，是吧？你好像讲这个话缺乏依据。这个刀一个没开过口，钢质呢也太软，那么它的造型呢也不像明代初期的刀的样子，倒是像清代的那个刀的样子。外边的这个铜，包括这个鲨鱼皮的鞘，最多清末民国出的。所以这个造型、质地、钢化以及它的鞘的配件来说呢，这个和明代呢是搭不下来的，所以只能做一个玩玩，练练功夫还好。所以铲错了，我以为铲地皮是温州人了，去铲地皮了。谢谢。我认为是光绪的。从哪里得到的呢？是一个藏友手里出了6万块，4年前买回来的。这个青花鱼缸呢，画的是通景山水，就是整个环绕着这个鱼缸呢画的通景的山水，画的还比较细致，特别是口沿的这边饰啊，都是清代中晚期的风格。比光绪早、应该是嘉庆道光时期的东西，很好，也算是个民窑的精品了。谢谢。当然你买6万多，目前来说增值不了多少，也差不多就这个价。谢谢。用欧元从海外高价购回的佛像，藏友真的是上当了吗？买家卖家现场验证藏品真伪，到底谁吃了亏？接下来为你精彩呈现。啊，一件书画作品是哪位藏友的？这又有故事了。他是卖家，我是买家。这个交易已经是完成了的，对吧？这是2003年前的。我呢，1500块就让给他，我1400收来的。那我能理解您的心情了、不是，我们跟他朋友无所谓的，对还是不对，因为我不懂画的。那么你他们不懂呢，我也不十分懂，我喜爱画。那问题呢，这个画呢有点名头，跟我们太仓大家的呢、我们都要拿，最好呢不要拿假的。这是呢黄胄的，就是黄世民的第三个儿子的，而且是太仓楼东画派小四王的为首的。行家说这个可能真的话，他只是几万嘛。您在刚才这样洋洋洒洒的讲的时候，有没有考虑过他的感受？这个呢，古玩上叫周瑜打黄盖，一个要打，一个圆。那么我吃亏了，我打赢了，那没有办法了。
不看真的票数再往上窜呢、啊、这个没有问题的。我刚才说我买一个现代化家里挂挂嘛也可以，1500块钱。对，现在的人1500块钱买一个平方都买不到哎。假的呢，花钱也不多。花钱也不多。这话我觉得他说合适，您这不已经漏了吗？我跟他是朋友呀，我们都是朋友，要好的。这幅画它的笔锋啊，包括它的一些用笔，我觉得粗细都过于的规整和拘束了，我觉得不像大师的作品。我觉得应该是真的，因为我们楼东画派它讲究的就是一个规整，而且它那个小四王呢，说实话没有那个真正的四王呢出名，应该没有多少人仿他的作品。朱先生敲大拇指了，这个他真不了，真不了，真不了。为什么呢？1500块钱，1500块钱，他要真是真的，我也现在得说他是假的，心里不平衡的。冯同志呢，他是我们那个文化系统的那个著名人，哎，他是书画家。哦，哎，所以他懂的，所以我认为是真的，所以他要买下来。买家卖家一块上来来鉴定真假，好像第一次碰上，说真说假都不合适，是不是？总有一个不高兴的。不过你们两个的态度还不错，啊，都不在乎，都高兴，都高兴，没有。哎，王湛当然了，是这个王世民的第三个儿子，属于楼东派的。他的画风呢，应该是跟他的父亲王世民比较接近。那么从这张画来看呢，应该是楼东派的那个风格。但是有一点，就是说这点画的不是规矩，是比较平板。啊，我们看那个山的轮廓线呢，几乎是平行线，然后这个点你看一点点就那么很平的点下来，所以这个水平呢不够王传，因为王传水平也很高的，他是给他的父亲代笔的，所以这件东西你说是真吗？不真，他不是王传的，你说假吧，他还是四王画派的一点东西，也是你们楼东地区这个画家画的，所以还是有一定的价值。现在来看呢，这个恐怕也得超过20000块钱，你再让他赚一点，好吧？哎，赚的不多啊。好，谢谢大家。想想呢，价格这么大，我这么便宜买呢，我觉得是有一点亏，有一点惋惜。他也不亏，但是他没赚，就这么个事情，因为朋友之间让我的。这套钟是我2005年的时候我在国外那个买房子，这套钟就在那家人家的那个壁炉上面，一看就特别喜欢，我跟他们商量，后来我就把它拿下来。哪个国家？加拿大。这个钟啊是个法国钟，而且呢瓷胎画珐琅，再加铜壳铜的台鎏金簪花，所以它的工艺呢很复杂，1780年左右的，当时也是很珍贵的一个东西。可以走的。可以走。对。所以你这件东西啊，现在就是这个瓷胎珐琅都是了不得的，那就是珐琅彩。所以你这三件东西，目前来说，在我们国内，我认为还有上升的空间。哦，那我买对了。好，好，谢谢。谢谢。哇，一尊佛，是哪位藏友？这位女士有请。今天请来一尊佛，是几年前去意大利出差，因为我是做时尚的，所以老去意大利。那么在米兰的名店街旁边逛街的时候，就看到旁边有一个藏宝楼，然后这尊佛像就在那个橱窗里，全部都是暗的，就只有一盏灯光照着它，我就觉得特别的震撼。周围都林立着意大利的这个奢侈品，但是我觉得它是最奢侈的，所以我就冲动了，就进去把它带回来了。也就是那些全世界人都追捧的奢侈品，在佛的面前暗淡无光。对的，可以这么说。大概是花了多少钱把它请回来的呢？大概是50000欧元。什么打动您，让您从意大利50000欧元把它请回来？我觉得相比起来的话，买两只沛纳海的手表和一尊佛，我肯定会请佛回家。他有没有给你介绍这个佛？比如说是大概是中国哪个年代的？他也不是特别了解。好，来，我们来看看现场的支持率。看真的支持率是将近70%，相当的高。你可能吃亏吃到意大利了。
上当上到意大利了啊！我感觉有铜锈什么事情，按道理我觉得不应该出现这种问题，可能不是一件真品。这个藏品是真的，从它的包浆是清中期到清早期的一个产品。我觉得这一块应该是假的，如果它是一个真的，它应该不会待在一个奢侈品店。第二个，如果他的老板知道它的价格的话，他也不会卖。意大利是天主教，所以他们不信佛教，所以我可以有机会捡漏。来，掌声送给陆女士。这个佛的名称你知道吗？我不太清楚，因为有的朋友跟我说是弥勒佛。这个佛我们看他双手坐着，叫说法印。嗯，如果从佛教的造像来说，当然说它是释迦牟尼佛是行得通的。嗯，但是如果更具体的说，它就是弥勒佛，弥勒佛做说法印，整体造型很匀称。嗯，高肉髻，穿着大衣，脸瓣也很饱满，特别呢它这底边是直的边，它应该是明代晚期到清初这一段的。嗯，也就是说应该是属于十七世纪的。十七世纪，对，恭喜你买对了，谢谢。另外还得麻烦金生老师给我吃个定心丸，刚刚他们说我买亏了五万欧元，当时是一比十吧，五十万人民币是吧，应该还是比较合适的，就是稍稍的它的金呢伤了一点，如果它是满溜金的话，嗯，那就更好了。好了，好的，谢谢。这个罐子是买的还是家藏的？是我爷爷在86年的时候买的。东西呢是个仿的、假的。为什么呢？首先这个器型这个盖子露了马脚了，我们所见到的家境万历的五彩的这种鱼藻罐都是一个像将军帽盔的那样的盖子，带一个宝珠钮这样的盖子，从来没有这样天盖地的这样的盖子啊。这种盖子流行在晚清和清代，彩更不用说了，都是现在的新彩，是个新东西啊。装装米啊。瓷器哪位藏有的？这里，这里，在哪里？来，这位先生有请。最后。您贵姓？免贵姓梅，梅、梅花的梅。梅先生，我们现场的200位藏友拿起安监器，将近70%的藏友不太看好这件藏品，给大家介绍一下你这件藏品。这东西呢是康熙年间的一个三彩瓷瓶，也是一个偶然的机会得到的。一个朋友在2007年的时候，他的老婆得病了，需要一笔钱，那么当时请我帮忙，那么我说要不这样吧，这个东西留在我这里，我呢给了他3万块钱。一年以后呢，他的老婆病好了，那么他跟我商量，能不能把这个东西还你3万块钱？哎，对。那么因为在我手里一年了嘛，那么我也实在太喜欢，那么我说我另外再加个3000块钱吧，那么他也同意了，这东西就留给我了。阿梅，阿梅，看来你有点霉了。哦，这个东西啊，我觉得是仿品。仿品。3万3你亏了。反正你心没有无所谓的。首先看到这个呀，我倒是觉得它整个的一个做工是比较精细，色泽上比较剔透的，这种我觉得应该是真品。我觉得呢是一件比较档次高的仿品，但是呢是我觉得比较钦佩的，他帮助朋友33000雪中送炭，所以呢我觉得他的人格的魅力呢高于这件仿品。好，谢谢。谢谢谢谢，请上专家鉴定一下来。好，这个瓶子是个棒槌瓶。嗯，棒槌瓶的造型是康熙时期最多见。啊啊，又是个素三彩，黄绿紫啊，因为它没有红彩，所以叫素三彩。素三彩，下面有康熙款。对，根据我们这个造型啊、款式啊，特别胎釉的情况来看，它是个仿品。仿品，但不是新仿。什么时候仿呢？光绪时候仿的，仍然是个真东西，是属于光绪民窑器。光绪时期的。哎，你光绪仿素三彩，仿康熙的是最多，量最大，传世品也最多。这个东西现在市场的价值嘛，你
对朋友恩重如山，就不要谈价钱了。啊！汉代形制的一件貔貅，藏有20万元买到手，是赔是赚？地摊上淘到了有清代名家绘画的瓷器，难道藏友真的碰上了好运气？接下来精彩继续。在2005年的时候，我和家人在苏州文庙市场买来的。当时呢，看着这个器型比较大，而且造型也很特别。这个六角瓶呢，是光绪35年遣绛彩的一个有名画家叫汪兆麟所画的。他和当时的同时代的任伯年、齐白石都是一样的，只是把画移植到瓷器上了。他的绘画把这9个渔翁啊画得非常生动。那么任伯年、齐白石价钱猛涨，这些东西人们遗忘了，人们现在想到了，哦，他们也应该同等对待，所以这个遣绛彩呢目前形成了一个收藏热。那这个市场价位多少呢？你多钱买的？当时是花了20000多块钱吧。那赚了，最少涨了10倍价。金银。这个我的爱人的奶奶收藏。龟鸟，纯金的，汉印是吧？是。中军大将军章，这个目前纯金的。大将军或者王侯一级的，这个国内和国外发现的可以说是凤毛麟角。云南有滇王之印，日本有汉倭国王印，存世量很少的。金印呢应该都是黄印，但是为什么它是中军大将军有印呢？那么可见呢它应该是西汉到东汉之间，它这个中央集权呢应该已经有点松散的，僭越礼制了。将军这一级是不可能用纯金做这个，是吧？龟钮的印子，它龟的造型呢，它这个背啊拱起来，四个脚和这个尾巴呢凌空，头有点巍昂，实践上应该是东汉是非常非常罕见，除了黄金以外呢，它这个文物价值是非常之高，是很高的。哎，哇，我怎么觉得你拿着像拿奥斯卡奖杯一样。来，我们来欣赏一下。这个名字呢叫做青花蚕丝莲抱月瓶，永乐年间的。嗯，大明永乐的。对，这个呢是前年我在上海一个朋友家就被我突然发现的，我就很喜欢。你看这个釉面，你看整个就是什么苏麻泥制的。我为了喜欢这个瓶，为了买这个瓶，我用我珍藏15万的犀牛角跟他兑换的。来，咱们俩，我不会吧？来，我们玩瓷器的藏友。这个瓶的话，品相不够好。你那个家里那个犀牛角可能也不止15万。那么我建议的这东西，冬天泡点热水啊，手上捂捂蛮好。假的。我觉得真的清中期到清早期的，我反对对面的那个藏友的那个意见。亏一个包浆，但是亏一个草原，就是怎么说，这个东西呢是真的。跟您的交流，我觉得您应该是一个乐天派。但是反对的这个降了，只有66%了，不鉴定了吧？你就看到66%，你就不鉴定了。离我们四位权威的专家近在咫尺啊！好，鉴定一下。掌声送给他，给他鼓励鼓励。这个呢是一个青花的如意扁壶，这种器型呢明代永乐时有，而且这个绘画画的这种缠枝莲呢带有外来的伊斯兰的那种风格的色彩。那么这个东西究竟是永乐的呢还是不是呢？清代雍正有仿的，就是雍正仿的也值10万呢，真的永乐要几千万呢。那你这个东西我们看
这个器型呢和永乐时期那种秀美的造型啊完全不同，这个呢感觉到粗笨。另外呢，这个胎釉啊都不是明代的，又多加了两个乳钉，这是独出心裁的啊，没有这种样子的。所以这东西啊是一个现代的一个仿品。真没想到我那个真的犀牛角却换来了一个赝品，真的是很失落很失落。我这件大盘呢在2009年的时候在北京一个拍卖行吧看到的，比较震撼，所以花了10多万吧把它买下来。这个大盘呢应该是康熙时期的，也是康熙早年的，它的青花啊画得满画得大，显得粗犷。同时呢这个时期呢经常不写康熙款，而写的是大明宣德年制，同时里面还有俘虏兽的内容啊，这也是非常精致的东西，非常好，不错啊，也算是个精品了。对啊，那么你买的这10几万的价值啊肯定现在增值不少的、啊、谢谢老师。接下来请我们的电脑随机选择，掌声有请。这是一件汉代的貔貅。哦，貔貅以前就是我家里的，6、7年的时候的嘛。怎么现在就丢失？丢了，丢了。怎么丢的？不知道怎么丢的。家里进小偷了。那么在前2年，我家在上海了，那么有人找到我，说你有这么一件东西，你要不要？我说要啊。一看这个就是我家的嘛，当时就是。好的，我也没犹豫买了，花了20万。你也一点没给对方提，这我们家曾经有那只。不提，有缘分的他就回来了。你跟你们家主人真有感情。您说这是一只汉代的貔貅，它的汉代特征在哪儿呢？你看它这个造型都威武，这眼睛杏眼啊，这个刀工多健美，就是看不到的刀工。我拿回来以后呢，就是把它打磨。本来是很秀的，打磨一点高兴一点，打磨一点高兴，每天晚上3、4个小时就打磨。这个样子出来以后出问题了，什么问题呢？人家一看，哎，现在外面假的都是这样的。我说什么假的？他们假的就是照我真的做的，就是照我这个真的做的。所以我今天一定要来寻宝栏目给他验明正身。我觉得这件貔貅呢应该是假的，因为我以前我爸生日的时候我在玉器店给他买一个差不多的，很便宜，就几百块钱，是现代产物。所以我觉得这件应该是仿的。仿是不可能的，这个东西呢是真的，玉的，雕的是貔貅，就是汉的东西没有到，我估计清代的时候的东西。清代的真的东西，它的包浆应该是发金红色的，我认为这件东西还没到我的要求。所以它不是你的。对，太仓藏友的观点，41%的看真，59%的不太看好。不错了，不错了，在外面没有人讲是真的，还有41%够满意。好，刚才你这个故事啊很动人，但是我看了呢，这个东西可能还没你年龄大。那个或者说给人家偷去了，那么这个给小偷啊掉包了。为什么这样说啊？这件东西它是仿汉代的貔貅，汉代的兽啊，它的特征呢很威猛，都带翅膀。你这件东西呢从形态上来说比汉代的这种玉兽啊都要大，一般的汉代玉兽没有这么大，要比它小1寸到1寸半。然后呢这个玉质，刚才您说啊你天天晚上打磨3小时啊、那么包浆没出来呀、深坑还没变成熟坑啊。至于说汉拔刀，它在脚底上，哎，这个不是汉拔刀，我们这苏州话说杀鸡的，杀鸡的。做假做得厉害，不管是刀法是玉质
是庆色，是包浆，可以说没有一件地方是对的。哎，那么为什么用白玉做呢？它不是白玉啊，这个杂玉啊，哪里是白玉啊？所以就玩玩吧，装饰装饰，玩玩也好。哎，好，谢谢。我先生是比较喜欢玉的，十分这个痴迷的。那么近20年来，他在全国各地收的这个龙带钩，将近收了有近100个。那么今天就带了一部分。你这批龙钩呢，都是明清时间的，全部是和田白玉，大部分是山料的。那么这里边呢，有双龙钩，有单龙钩。双龙钩就是像子母龙一样，这一个大龙钩上边浮了一条小龙。那么像这路呢是明代的，所以你这批东西应该不错啊。如果说双龙钩平均呢从3-5万一个的话，那么单龙钩呢就2万，好吧。好了，我们本场四件笑到最后的藏品已经登上我们的舞台了，现场的藏友来投票选出2件成为我们候选的民间国宝，和我们上一期的另外2件来争夺我们太仓民间国宝的荣誉。我们依次给大家介绍一下现在笑到最后的4件藏品。一号藏友全力新带来的是18世纪法国画珐琅座钟。二号藏友李燕带来的是汉代金印。三号藏友金浩东带来的是清代青花龙纹大盘。四号藏友王新刚带来的是宋文志的山水画。来，现场的200位太仓的藏友请投票。祝贺我们的3号和4号藏品在青花龙纹大盘和宋文志的山水画。本场2件跟我们上期节目的2件的候选民间国宝王世敏的一幅画和一对翡翠的盖瓦汇合，来角逐我们最后的荣誉。我们来看4件候选民间国宝，哪一件能够笑到最后。春秋时吴王在此设置粮仓，元朝时这里开发海上漕运，成为漕运万艘行商纤薄的天下第一码头。郑和七下西洋从这里的港口出发，这里是清初4王的领袖楼东画派创始人王时敏的故里。中央电视台寻宝走进江苏太仓。在上期节目中，清代的翡翠盖碗以材质珍稀，工艺精美无比，与清初4王领袖王时敏的秋山图晋级为太仓候选民间国宝中的2件。本期节目中成为候选民间国宝的2件藏品是金陵画派的代表人物宋文志的山水画和气势恢宏、画工优美的清代青花龙纹大盘。这4件重量级宝物将在一起竞争太仓的民间国宝，谁能获得最后的殊荣呢？接下来为您精彩呈现。这里是寻宝走进太仓，我们再一次通过4位藏友充满自信的宣言来认识一下这4件候选民间国宝。一号张留元，真的没有想到，当时是20块大洋的友情价，专家估算说它现在值3-4百万，所以我想请太仓的父老乡亲们继续支持我的这件宝贝儿，谢谢大家。二号藏友顾自强，我的这幅秋山图呢，是我们太仓的楼东画派领袖人物王时敏的，请大家支持我。三号王新刚，我这一幅呢是我们太仓本地画家宋文慈的一幅代表作，希望大家能支持。金浩东，我这件瓷器呢是康熙的一个青花的大龙盆，我好不容易千里迢迢从北京带回来，希望就是跟我们太仓的藏友一起来欣赏它。好了，这位藏友发表了自己的观点，现场的藏友，玉石能够雕塑成这样子的工艺品，而且历史又这么悠久，我很看好一号，谢谢。
王世民是大四王的首领，他统治了明清那个画台上300年，这样的画是当之无愧的太朝名家国宝。宋文子先生的话呢，他继承了我们楼东画派的特色，他起到了承先启后、继往开来的作用，应该是我们太上的民间国宝。我这次这个诗好细心的，特别大，是很难得的。还有个诗呢，因为他是我的本家，我希望他为我们本家争光。四号这一次其实大开门的，一目了然专家，我支持四号。好了，大家都发表了观点，最后一刻我们要听一听我们的专家会有怎样的推荐和点评。我们首先掌声有请我们的寻宝专家蔡国生老师。这一对翡翠的盖碗材质是冰种老坑，灯光一打呢玲珑剔透，而且呢个体这么硕大，中间都挖掉了，珍贵的程度可见一斑。它这个线条很犀利，应该是属于清宫造办处的宫廷做工，十分罕见的。王世民是太昌人，而且呢是开创了四望画派，这件作品呢反映了他早年的这个面貌，是非常有代表性的。而且呢他在前人的这个书里面著录过了，在当代的画集里面出版过，所以这件东西绝对可靠的真迹，而且是精品，我觉得是非常难得的。这件宋文子的作品呢是当代的，他也是太昌人，但是他已经冲出了这个太昌，他到了南京，成为当代的金陵十家之一。这件作品呢是他1962年去到黄山看到的景致，是他的绘画当中的精品。这件康熙的青花大盘，它的器型硕大，高达53.5公分，非常的完整，没有任何变形。它的绘画非常的精美，四条龙纹围绕着中间一条大的龙纹，气势恢宏，龙爪子表现的非常的凶猛。那么这件东西应该是当时啊康熙前十年具有官窑水平的一件完美之作。谢谢，谢谢邱老师的点评。太仓的朋友请拿起手中的投票器，请投票。掌声祝贺二号藏品王世敏的秋山图以61%的支持率获得太仓民间国宝。我们接下来掌声有请中共太仓市委常委宣传部长陈雪荣女士宣布颁奖词，有请。王世敏是明末清初著名画家，清初四王的领袖，楼东画派的创始人。他的这幅秋山图作于44岁，为少见的早期佳作，流传有序。感谢你收看这期节目，跟着加美来寻宝，七分历史三分宝，看我们下一站去哪儿。硕大的铜锤是什么朝代的武将所使用的？造型夸张的布袋和尚真的会选用如此大的犀角雕刻吗？用树枝做的吗？陈姑娘现在欲哭无泪。中国干爹送给这位乌克兰人一尊鎏金观音，为解开真假疑惑来到寻宝。你干爹在蒙你呢。请收看寻宝走进山东临淄。